我真的没有办法不注意这一位桃园市议员，真的是全国不分区议员，谁比较红，他就会去讨论谁。王浩宇先生，他现在在评论的是最红的黄国昌，他的下一步是不是要跟柯文哲一起来合组政党，而且要选下一届的台北市长。哇，很多人都想好远哦。对，我觉得这个王浩宇议员真的蛮有趣的，他是代表绿党的，然后最近很多次他是针对实力，特别是实力他要挑一个比较有实力的人，就是黄国昌最近又很红嘛，因为这个私烟案。那王浩宇的分析有没有道理呢？你也不能说他完全没有道理，但是为什么这个节骨眼要抛出这样的一个讯息？柯文哲都被迫必须要出来回应，黄国昌为什么对他比较友善？对，我觉得王浩宇他是有目的的。第一个，其实在私烟案他是杠上黄国昌的，他觉得你为什么在这个时候下重手？你是不是就是要来列解民进党？那我有时候也觉得很奇怪，王浩宇到底是绿党还是护郑文灿、护蔡英文的个人护卫？如果是弊案，然后不准人家查，对啊，这很奇怪、啊。他的出发点很奇怪，他就是去开骂黄国昌，就觉得说他是在作秀啊，什么什么之类的。那所以王浩宇有他自己的政治立场，他是挺郑文灿、挺蔡英文，虽然他挂着绿党，但是他想要当第一护卫。那黄国昌，你说他的下一步会不会有更新的发展？以我们自己在立法院的观察，黄国昌绝对不会只安于一名立法委员这个角色，因为你知道他在立法院里面，他对阵的对象、叫嚣的对象是谁？民进党最大党鞭柯建铭。我们常常在立法院里面看到说，在院会他就是开杠这个柯建铭，然后有一些议案的时候，两个人就轮番上去站。所以以黄国昌他自己就是冲着民进党的大党鞭而来的这样子的一个政治的企图心，你说他只做一名立法委员，当然不是。而现在传出来说，哎，实力跟黄国昌好像渐行渐远。你说像林长佐啊、洪慈庸啊，他们这个是比较偏民进党的，他们最近就很焦虑啊。你们会不会觉得有一点点就是乱了呢？大绿跟小绿本来就已经不合了，小绿里头又分小绿加小小绿。然后其中的小绿又分 A 绿跟 B 绿，哦，这个很乱。所以你要知道吗？现在绿营已经进入某一种战国时代了，就是说大家可要各自为王。黄国昌就是很典型的，他也不安分于在时代力量这个招牌底下，他想要自创品牌。而他这个品牌，你说他将来再攻市长，或者是对于国家大位有没有想法？我认为他的政治企图。